那两个标志的女孩子做的就是所谓的全套服务。所以说我们这个光学也是一样。当然我们这个全套的没有任何含义。这个我们先讲半套，半套的价钱比较便宜。你看，这个一个光，你要记住，光是一个波，也是一个粒子。那我们这边的光，我们把它当做是一个波来表达。我们不用粒子。这一个光打到这个界面之后，一个光打进来，打到这个界面之后，那在这个界面上下有不同的介质，一个是空气，一个是玻璃，这个都是透明的介质。那它这个光打到这个界面之后，那自然的会所谓的有一个很自然的一个反射的一个工作，它会产生一个反射线。那这个反射线是垂直于这个法线。那这边入射线、法线、反射线，还有另外下面这一个折射线，它们都是共平面的，都是共平面。所以说对一个光线来讲，它打到这一个第一个介质，打到第一个界面的时候，它很自然的反射回去。这个入射角跟反射角，它会相等，这就是所谓的反射定律，也就是所谓的上半套。那当然啦，你有了上半套的这一个表达之后，你总是希望说整套的你都希望都把它知道。所以说你要知道入射角跟这个光穿破这个界面到达第二个介质的时候，就会产生一个所谓的一个偏折。那这边有一个折射线，那这个折射线跟法线之间的夹角就是所谓的折射角。所以说我们刚才知道的上半身入射角跟反射角之间的关系，那我们整套就是要知道入射角跟折射角之间的关系。那这一个光线，这个光在不同的介质中行进的时候会有不同的速度，所以说根据这一个入射跟反射之间的一个关系，这个入射角、折射角两个的比值，sin西塔1跟sin西塔2两个人的比值就是等于这一个光线在第一个介质中行进的速度比上光线在第二个介质中行进的一个速度。这个是一个常数，那另外这边还有一个问题要注意的，就是说这个光从这一个打到这个第一个介质的时候，经过这个界面穿透到第二个透明介质，为什么会产生偏折？就是因为它们的速度不一样。因为速度不一样，这个光线才会产生偏折。所以说，你看，假设这一个光在第一个介质行进的时候，它产生一个速度 v1。那在进到第二个介质 void 的时候，它又有另外一个速度 v2。如果光在这两种不同的介质中行进的时候，假设 v1 在介质1的速度比第二个介质中的速度行进的速度来得大的时候，这个折射线就偏向法线。折射线偏向法线，所以说折射线偏向法线，它代表的意义是什么？也就是入射角大于折射角。反之亦否。反之，如果说 v1 小于 v2， 那这一个入射角就小于折射角。所以说将来你们在算题目的时候，不要计算机按一按，答案出来就好了。你要根据题目给你的条件去判断说，我算出来的这一个折射角到底合不合乎逻辑？那另外一个重点就是这一个光在这两种介质中行进的时候，在两种不同的介质中行进的时候，我们根据这一个13章跟你们讲过的这个，我们前面讲过，任何波行进的时候，它的速度，波行进的速度可以用频率乘以波长。所以说假设这一个光线在这个介质中它行进的这个
相位是这么高，那到了这一个，假设变得这么，它的波长就变得比较短。所以说你看，你根据这个公式，你很快可以理解，这个光在不同的介质中行进的时候，这个波速一定不一样。第二个，波长也一定不一样。唯一一样的是什么？这个频率，频率一样。你在不同的介质中行进的时候，为什么频率会一样？因为它们的波潜没有受到任何的这个阻碍这个波潜这个名词对你们来讲比较陌生那这个我们等一下再给你们看最主要是因为这个波潜，这个波在跑的时候，这个波潜所形成的这个面，就是我们讲的所谓的这个波潜没有受到任何阻碍所以说它的频率会是一样的，频率会是一样所以说这一个公式非常的重要虽然很简短，可是很重要。那接下来第四个，这个 N 是所谓的折射率。这个折射率，任何介质的折射率等于 C 除以 V。那这边另外一组折射率也是算折射率，它是波长，这个是速度。所以说折射率的计算公式有两组，一组是题目给你速度，这个 C 是什么？光在真空中的速度。光在真空中的速度是多少？3乘以10的88每秒公尺。这个 V 是介质，介质在真空中的速度，那这个一定小于等于 C 所以说这个 N 一定是大于等于1。光速是最大的，任何介质在真空中行走的时候，它的速度不可能比光还要大，有可能会接近。所以说你看这个大这个小，所以说这两个一组，这个 N 一定是大于等于1。那另外这一组公式一样是算介质的折射率，它是波长，让0是这个空气在真空中的波长。所以说这个是589 nanometer， 就是589乘以10的负94万公尺。那这个让达 N 就是介质的波长，这个是同一层的。所谓的同一层就是这个折射率 N 跟让达 N。假设这个玻璃，对玻璃这一层来讲，这个 N 跟让达 N 指的都是指玻璃的量那这个让达0是指空气的波长所以说你在带的时候这样就不会带错了这个红色的部分是指同一个介质的物理量，那最后我们可以得到一个所谓的这个施内尔折射定律第一个介质的折射率乘以这一个入射角3西达万等于第二个介质的折射率乘以它的折射角3西达。那这边我要再跟你们强调的这个我上课有跟你们讲，这个3跟4、5跟6，你怎么由第3个式子跟第4个式子得到第5个式子跟第6个式子？这个我们不再讲了你们有兴趣的自己看我的讲义或是看课本，都很清楚。所以说这个过程3、4到5、6的过程，这个我们就不再讲，我们直接把这个公式拿出来跟你们讲怎么使用。你有兴趣你就自己去看。我想这个只有2类的东西，你要去推导很容易。那前提就是说，我们刚才讲过了，这一个光在不同的介质中行进的时候，它的频率是一样的。这两个不一样这两个一定不一样。
频率一定一样哦，因为利用这个观念，你利用3跟4，还有频率，光在不同节点中，它的频率是一样，这3个结果，你可以得到第5个式子，然后你要得到第6个式子，再结合第2个式子，你就可以得到这个第6个式子，史内尔折射定律。所以说这个我们上个礼拜1之前都帮你们讲了啦。那今天要讲的一个就是所谓的这一个圈内反射第7个公式 ，sin 西塔 c 等于 n2 除以 n1。这一章就这些公式。你如果不会推导没关系，你就把这些公式记起来。所以说我们现在要来看这个第7个圈内反射。这个史内尔折射定律，我们在这个光的反射跟折射里面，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定律啦。那你除了可以利用这个黑板这个波速等于频率乘以波长，还有这个折射力等于光速除以介质在真空中的速度的一个关系，去得到这个史内尔定律之外，第二个得到史内尔定律的方法，我们可以用惠更斯的理论。但是因为这个惠更斯的理论比较数学，所以说我们这边就不讲了只是让你们知道说，这个史内尔折射定律第2个得到第2个史内尔折射定律的方法，还可以有其他的方式。等一下后面再给你们补拍啦好，耶！要有人打光啊。自己打掉。因为这个惠更斯原理，它是利用几何的方法。那我想是用这种比较数学的方法，我想对你们可能会比较困难一点。所以说这个话我们不讲。但是它最后得到的，还是可以得到这个史内尔折射定律啦，就是这个史内尔折射定律。你们知道这个惠更斯原理，它最终目的就是去得到这个史内尔折射定律。那怎么得到？因为这边这一个理论用到的数学比较复杂一点，所以说这个部分我们就不讲了。所以说你如果要知道怎么得到这个史内尔折射定律，你用黑板上这个公式最快。大家也最容易了解，因为这个最单纯。那你如果要用这个惠更斯原理，可能会比较进阶一点。但是你如果有兴趣，你看不懂，你再来问我，没有关系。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最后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所谓的圈内反射。圈内反射。那什么是圈内反射？我们看一下这个文字的一个说明你看这个光从这个折射力比较大的一个介质，不管它是从上面经过这个界面，穿透这个界面进到另外一个介质，或是从下面上来都没有关系。它的前提就是由折射率较大的介质进入折射率较小的介质，这个时候就可能会发生圈内反射。圈内反射。所以说你来看，我们看这个啦看这个文字的说明。你看我们先看这个图，上面这一层介质，它折射力是比较小的，下面这个折射力是比较大的。那你看这个光线从折射力，从下面打上来，折射率是 n1， 进入折射力 n2 的介质中，这边要特别注意 ，n1 大于 n2，要产生圈内反射的条件，最重要的一个条件就是说，这个折射力光是有折射力较大的进入折射力较小的。所以说这个时候，如果我们考试考填充题，你不会写你不要猜大到小，小到大。所以说，如果说我说这个产生圈内反射的这一个条件是什么？这个光线由折射力小的括号折射力什么的进到折射力什么的，大到小，就这样就2个就10分了。1个如果5分，2个就10分了。那当这个入射角，所谓的入射角是什么？入射线跟划线之间的夹角。你不要，我从上面画下来你看得懂，从下面画上来就看不懂了。这个光线从下面打上来，
这个入射线跟法线之间的夹角，这个叫入射角。哦，所以说你看，当入射角慢慢增加的时候，折射角也会增加。哦，你看这个，你看这个啦，我们看这个入射角是不是这么大而已？这一个稍微大一点，这一个又会大一点，这一个更大。哦，入射线跟法线之间的夹角就是所谓的入射角。哦，所以说它的意思就是说，当入射角慢慢增加的时候，它的折射角，哦，你看这一个图，哦，它的折射角慢慢增加。你看这个过来，这个折射角是这么大，这个过来，这个折射角变这么大。哦，那一直到折射角的90度的时候，折射角90度就是哪一条？法线是这样，就是第4条，90度，这个时候我们就开始产生所谓的这个全内反射了。所以说，入射角在正价时就会发生全反射现象。哦，就是说，你看这边到了这一条，然后到了第5条，这边是大于90度了，第5条这边绕过来，第4条的时候，这样转过来是有90度，第5条这边绕过来，是不是超过90度？哦，所以说，当某一个入射角刚好会产生90度的折射角时，这个入射角呢就把它叫做临界角。哦，所以说我们来看你怎么去得到这一个全内反射的这一个公式，产生全内反射的这个公式，入射临界角你怎么算？我们根据这个史内尔折射定律 ，N1 sin 西塔1等于 N2 sin 西塔2。哦，史内尔折射定律，这个你们一定要记起来的啦啊。那你看，它题目跟你讲什么？这个关键是什么？当某一个入射角刚好产生90度的折射角时，也就是说什么？西塔度等于90度。西塔度等于90度的时候，这个入射角我们就把它叫做临界角。这个入射角，临界角我们就把它改成西塔西。critical 我们就把它改成这个西塔西。所以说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得到什么？你把它重新换算 ，N1 乘以 sin 西塔西，这个等于 N2 sin 90度等于1。所以说你就可以得到这个 sin 西塔西，这个等于 N2 除以 N1。哦，这个就是所产生全内反射的条件。哦，那你西塔西怎么算？你就取反阿三呀，哈，反三角函数。我想这个你们很熟了，这个临界角就是这么算。哦，那一样的哈，你们这个 N2 N1 可能会背错啊，哈。哦，你如果不会推导，你可能会背错，那怎么办？我劝你还是不要背。你如果真的怕背错，这个很简单，你就是由史内尔折射定律，你只要记住这个产生全内反射的条件是什么？入射角刚好会产生90度的折射角时，所以说这个折射角你用90度带进来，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临界角。这样你就 N2 或是 N1 放在分子或是分母，你就不会弄错了。哦，这个观念就好像我们在跟你们上次小考的时候跟你考这欧米伽角频率，不是角速率。我们在讲圆周运动的时候，这个欧米伽，我们把它定义中文，把它解释叫做角速率。哦，那你在做这个弹簧在做震荡的时候，我们把它叫做角频率。它的单位都是一样，哦，每秒多少弧度？那这个欧米伽等于多少？这个周期欧米伽，欧米伽是多少？ k 除以 n， 哦，还是 n 除以 k？ 你会背错啊？那没有关系，我们从最原始的定义来，这个根据牛顿第一元周定律，一个物体所受的这个作用力等于质量乘以加速度。那对一个弹簧系统来讲，它的回复力矩是多少？回复力是等于5k 乘以 s。哦，你如果怕背错，就是
到底是这一个还是这一个，你就从最基本的来。我想这个不会花费你们1分钟。哦，那这个 A 是多少？我们已经上学期一直在强调的这个加速度怎么算？这个等于负 ks。所以说你把它移项之后 ，b 平方 s 比 t 平方 s， 这个移过来变成正的，然后 n 除下来就是 n 除以 ks， 这个等于这一项就是所谓的欧米伽平方。所以说欧米伽等于多少？是哪一个？欧米伽是哪一个？这一个。哪边错？啊？我写错还是他弄错？没有，因为我看那个标写开的。哎，对，你还不错啦，哦，你在课堂上表现都很不错。哦，所以说这个欧米伽你怕背错，你最好的方式就是从最原始，你看才3个动作就可以把这个欧米伽到底是这一个还是这一个就把你解决了。那你如果用硬背的，可能就会背错啊，就会背错。所以说周期多少？周期 2πf， 这个等于 2π， 这个欧米伽啦，角频率。欧米伽等于 2πf， 那频率跟周期是导数，所以说 t 等于2π除以欧米伽，欧米伽等于多少？开根号 k 除以 n 是在分母，所以说把它拉上来变成是2π n 除以 k。所以说如果我期中考还是在这样的考填充题里面会了吧？你不要硬背，有些可以从这个公式去得到的。你可以做这样的简单的计算就可以得到答案，不要硬背。所以说你看这个临界角，你当然就解决了，就产生全内反射的条件。所以说刚才第1节很多人没来的，那你们就了大了。我们已经把这一章的重点，刚才在第1节的时间全部都讲了。所以说你们为了班上的荣誉牺牲个人的福利，那是很感动，但是加分啊，这个加分要看其他同学愿不愿意跟你们复习。愿意，我们都愿意。那你们私底下去复习哈。所以说第7个公式就是产生全内反射的条件，sin西塔西等于 n 度除以 n y。黑板上这7个公式就是我们这一章考试会用到的啦，就这7个。那当然了，这边有些要推导的，那你如果不会推导，就把它背起来。那有些人第1节没来的，可能有些没搞没有抓到，那我也没有办法。我们的时间就是这么多，那你们喜欢运动，那也没办法啊。但是通常喜欢运动的同学成绩都比较好啊，所以说你们应该不需要人家那个神经比较发达嘛。像我最近就很少运动，所以说这个记忆力就变得很差。这样这边有没有问题？所以说我们全内反射再讲一个例子，我们这章就结束，就要进到这个杨氏双狭瓮实验，你们这个礼拜要做的。这个就是我刚才推导的啦，这边有这个我再给你们看一下，就是说我很贴写的内容。我入射角大到可以让这个产生90度的折射角时，这个入射角这个角度西塔西我们叫临界角。所以说我们在这一章里面，基本上这些观念你都可以用这几个公式去得到证明啊，你们所以说你们也不需要说一定要用去强背的啦，你如果能理解，那当然是最好的。你这个公式将来用的时候，你把它叫出来复习一下，就马上就懂了。那你如果说是要硬记，那你考完试只是应付考试而已。所以
所以说我们看一下，你看这个 A 小题啦哈，我们看 A 小题这个球水空气界面的临界角，涉水的折射率是1.33，哦，所以说这个水的折射率1.33，或1.333这个我叫你们背的，空气的折射率是1，哦，那空气的波长589 nanometer， 这个都要记起来。所以说你看，第一个我们看第一个小题啦，哈，这个球水空气界面的临界角，涉水的折射率是1.333，所以说你看这个，你公式3西塔西等于 N2 除以 N1， 那这个西塔西是哪一个角度？入射角，所以说这个西塔西是跟 N1 是同一层的，哦，这样你们 N1、N2 就不会带错了啊，哈，同一层的。他现在问你这个球水空气界面的临界角，你看像这个图，上面是空气，下面是水，它从下面打上来，它要算这个水的，所以说这个 N1 是什么？水的，西塔西这是同一组的，那 N2 是空气。这样懂了吗？哈，就是说这是一个很简单的全内反射的公式，你西塔西 N1、N2 到底从题目里面指的是指哪一个东西？一样的，这边这一组，3西塔西跟 N1 是同一层介质的东西，是同一层介质的东西。所以说，入射角大到让折射角足够产生90度值的这一个角度，这个时候就是所谓的全内反射。所以说这个西塔西指的是指入射角的条件，临界角。你入射角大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可以让折射角产生90度。不用这样去联想哈，这个公式很简单的公式你就不会带错了。越简单的公式你们越可能会带错了。那我们你看这个练习22.6这一个例子的下面，你看水面上有一层折射率是1.5的油，它问你光自油中射向水面。它现在是你看水面上有一层，这个是水面，有一层这个 N 等于1.5的这个，它问你光自油中射向水，射向水，这个临界角是多少？这个是入射角，那这个临界角。这个临界角是多少？那这个折射角产生90度的，这个角度，所以说 N1 是按西塔西等于 N2， 那你3西塔西这个乘以1啦。3西塔西等于 N2 除以 N1， 西塔西它现在是入射角，就在这个临界角是多少？所以说这个是水的，这个是水的，所以说这个 N1 是什么？这个 N1 是什么？哦，油啦哈，油啦哈，这个是同一层的。这个是指有的，所以说这个 N1 是指什么？有的这个折射率1.5，水是1.33，这样。公式很简单啊，但是就是说你在带的时候，这两层是同一层的，这一层是同一层的。那刚才我们讲的这个波长，这个也是同一层的。这个是同一层的哈，然后这个也是同一层的。同一层指的就是说，在对同一个介质来讲，它的物理量。我假设这个是玻璃，玻璃的折射率，玻璃的波长，这样。好，那我们这一章就讲到这边了哈。波动光学。那这一章有很多内容了哈。那我们最主要是在讲这个杨氏双狭瓮干涉实验。我们最主要是讲这个，因为这个时间没办法，那我们每一项都讲。
一样的，这边一开始也是讲所谓干涉的条件哦。那干涉的条件，其实我们在13章就已经跟你们讲过了，建设性的跟破坏性的干涉，它们的形成的条件是什么？那这边一开始一样的，还是再跟你们重新交代一次，光它是一个粒子，也是一个波动。那像干涉啦，这些光学的行为、绕射或是偏极，这些现象我们都是要用光的波动性来加以解释。当然可能还有其他的方式可以使用啦，但是用这个光的波动来解释，可能会比较单纯一点。那这个力学波的干涉，这个我们在13章有讲过了我们直接让你们看这两个情形就是所谓的建设性的干涉跟破坏性的干涉。那建设性的干涉就是这个 A、B 两个图，它们的这个频率跟振幅都是一样，相位一样，所以说它们利用重叠原理叠加之后，相位还是都一样，振幅变大而已。那如果是破坏性的干涉，这个一样的频率跟振幅一样，但是它们的相位差了180度，所以说重合之后。振幅就消失掉了，这就是所谓的这个破坏性的干涉。因为这个我们前面讲过了，所以说我们这边很快提一下而已。那光的波长，可见光的波长是400 nanometer 到700 nanometer 之间。那你这个记不起来，你再回去看第3章。这个我们不是第3章，上一章我们已经都讲过了。就是说你那个数字看不起来，就背这个图。那你们实验也做过了呀，红橙黄绿蓝。电，找一个电子，就这个红色的波长最大，紫色的波长最短，红色跟紫色差不多差了快1倍。这个红色最大的波长是到740，红色的最短是400，所以说大概差了快1倍。它们红色跟紫色的波长，那绿色的光大概是在中间。所以说我们在做色散实验的时候，一个绿色的光，一个红色的光，这个波长差了快200。所以说你波长越短的，你经过这个聚焦之后，它的长度就比较短。所以说绿色的光长度比较短，那红色的光聚焦之后，它长度比较长。它在这个绿光之后，所以说你如果这个实验忘了，那我们再让你们重新看一次就是说这个绿色的光是确实是在红色的光之前，它们聚焦之后，那这一张。可能有些人看的不是很清楚，那我又拍到一张比较清楚的，这个绿色的光比较前面，红色的光比较后面。所以说你看可见光的波长大概就是400 nanometer 到700 nanometer 之间那因为它的这个，你看它的这个长度很短所以说不太容易观察到。那这边有提到这个要维持两个光源间的干涉现象，必须有2个条件一个是相位一样，第二个是波长一样。那这边有提到一个所谓的这一个2个互相干涉的光源，它需要同调也就是说光源发出的光波，它们之间必须要保持固定的相位。就是这个相位在时间2、时间3的时候。它们的相位都一样，这就是同调。所以说，你看这个，你要有这种属性的时候，那你要怎么去处理？那一般之前我们这个光源，如果是用旧式的灯泡的时候，我这边有讲了一些怎么让它产生。那我们现在用的是雷射的。现在你们运气比较幸运，用雷射的来当做这个光束。所以说，刚才给你们看的那个影片，这个就是刚才给你们看的在上海交大拍的影片。这个专题演讲刚好讲到这个雷射的这些特征就是我把它筛出来，筛2张出来。这个我们刚才讲过了你们往来的我们不想再讲，给你们一点惩罚。你们想看的就自己上去平台把这个抓下来。所以说我们把这个光的基本的这个干涉的特性，我们已经很快的讲完了。我们接下来重点就在这个杨氏双狭瓮实验了。这个是汤马士亚，我没办法这个
我没办法那么厉害，都是信仰的这个差太多了。祖宗18代这个越来越没落了。1801年的时候，他利用这个2个光源来描述光波的这个干涉现象。我们先看这个图。这个光源打进来，假设这个 S 就是所谓的镭射光打进来之后，打到第2道屏有2个，经过这2个狭缝，光源继续朝这个观察屏，第1道屏、第2道屏观察屏，光源继续往观察屏打过来。那这打过来的时候，这边就有所谓的什么极大、极小、极大、极小、极大、极小。所以说这个讲的很笼统很笼统。所以说我们等一下会有这个比较详细的数据，你们看就会比较清楚。我们看这个光首先照射在这个单狭缝上，从 S0这边打进来，就是镭射光打进来之后，经过这一个第2道屏，这边有2个狭缝，那这个距离也是很短，2个狭缝之间的距离很短。然后从这2个狭缝射出去的光波，继续往这个观察屏，就是说它们是从同一个波前上2个产生的子波的点波源，所以说你看，我们给你们小考那个公式也不会写，还没有考计算呢那个计算题一题我已经放到平台上面去了，你们自己把它 download 下来看我们考试会考。怎么计算这个地震的强度？你们要会算我那个已经放在平台了，我中午已经放上去了。带进去而已，对，就是带进去而已。那这就是怕带进去之后都还不会。还是说考试的时候带进去？考试的时候带进去，那你就做悖论嘛。那所以说他们会永远保持相同的相位。所以说我们来看，接着往下看。刚才讲的所谓的极大、极小、极大、极小，就是这上面这个亮纹就是极大，暗纹就是极小，极大、极小、极大、极小，亮纹就是极大，暗纹就是极小。那我们要看这个之前，我们先来看我之前写在黑板上的这个，你看这个观察屏这边，现在这边又代号了，刚才是这边是极大。极小、极大、极小、极大。那这边开始大家用级数来表示的时候，就是 n 等于0、n 等于1、n 等于2等等之类的。所以说极大、极小，你要用这个数学化来表示的时候，就是要用这个来计算的。那有了这个概念之后，我们再回来前面这个对应起来就是我刚才讲的极大的地方，也就是它的级数可能这个是第几层，这边是第 n 等于0、n 等于1、n 等于2这样，一直往上往下这样。极大就是亮纹的地方，这个亮就是所谓产生亮纹的地方。极小就是产生暗纹的地方，所以说这个对应过来就是这样。所以说接下来这3个图就是在讲这个东西你看。这2个狭缝，这个光从这2个狭缝进来之后，你看光这个波形镜的这一个路径到了这个 P 点，也就在中心这一个点。中心这一个点是什么？也就是所谓这一个中心这个位置极大的地方，就是亮纹的地方，亮纹的地方。你看，在屏的正中间，它会产生亮纹，它是因为建设性的干涉。所以说为什么？你看这个由双狭缝打出来的波，它们走到 P 点，这2个波走到 P 点，它们的相位都一样，路径都一样所以说它们相位是一样的，走的距离是一样。你这边当基准点，这边从这里到这里，它们的长度是一样，所以说。从这个狭缝走过来，这个波从这个狭缝走到这个中心这个位置，或是从下面走到这个位置，从第1个狭缝跟从第2个狭缝走到这个位置，它们的路径都是一样，所以说它们的相位是一样。
所以说这个时候就会产生所谓的建设性的干涉。那你看，另外这个图一样的哈，它不管是往上或往下都没有关系，它现在走到这里也是亮点的地方，你看上方的坡抵达 Q 点时，较下方的坡走的距离是不是比较长？这个路径你们看就知道，你们现在学测量嘛，这个根本不用算，1秒就知道这个路径比较长。如果 S1 到 Q 点的距离较 S2 到 Q 点的距离多了一个坡长，多了一个浪达，那它表示这个也是同相位。那同相位，那就是产生建设性的干涉，所以说产生亮点。那这个等一下会用数学符号表示啊。那这个图暗区一样的 S1， 你们看，一定是走的比较长，长多少？1/2的坡长。所以说两个光源打到这个观察点的时候，如果这个坡长的差异是整数倍，它就是会打在这个亮点的地方，也就产生极大的位置。那如果是半坡长，就是产生暗零的地方，也就是极小值的地方。那这个你怎么用数学符号来表示？这个要讲要一直讲。那这个光源进来，我们现在把刚才那个图，换成这个图。下课了是不是？3分钟。这个图我们强是在讲，你们先看到这个图之前的。就是这3个图，我麻烦你们回去，为什么会产生亮点？为什么会产生暗点？我麻烦你们把这3个图，还有这个文字看一下，懂了，我们下个礼拜讲这个方程式的时候，很快啊，你们就觉得这个很简单，太简单了。这边这个公式很简单呐，这个公式很简单，所以说你们只要把刚才我讲的那些原理，你们回去再好好复习一下，再好好复习一下，应该就没有问题。这3个图，1、2、3，就是课本的24.3 ABC 这3个图，课本的图24.3 ABC 这3个图，你们把它看清楚，它是怎么讲的，我下个礼拜来。就很清楚。我们今天就讲到这边了。